咳嗽是一件超烦人的事，甚至周围的其他人都会避而远之。但你相信吗？咳嗽实际上是一件好事。咳嗽是身体自我保护的防御措施，透过咳嗽的本能反应，将有害微生物或灰尘清除出体外，免受异物侵害。许多原因会导致咳嗽，而大多数咳嗽会在2-3周后自行消失。但是连续不间断的咳嗽容易导致胸闷、气喘、精神不振和注意力下降。夜间持续不断的咳嗽甚至还会变本加厉而影响睡眠。那吃什么可以止咳呢？除了服用止咳药剂，其实你也可以尝试使用一些简单又有效的家庭自然疗法来缓解咳嗽症状。健康就好，今天将介绍大家以下几种自然有效止咳的健康食物，或许可以帮助你摆脱咳嗽，快速恢复元气和体力。节目即将开始，你准备好了吗？如果你喜欢健康就好推荐的视频，觉得不错的话，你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打开小铃铛通知和点赞我们的视频。好的，我们现在就马上开始今天的节目吧。第一，蜂蜜。用天然蜂蜜冲泡热茶饮用是一种由来已久的民间疗法，它有助于治疗咳嗽和缓解喉咙疼痛。其实，蜂蜜本身就是一种纯天然且不含化学物质的有效止咳药。你只需要将1-2茶匙蜂蜜放入舌头上，让它自然溶解，就能有效的止咳化痰，缓解喉咙痛，是一种既简单也最有效的方法。英国医学杂志在一篇评论中提到，蜂蜜比非处方止咳糖浆更能减少咳嗽频率和严重程度。在睡前服用1或2茶匙蜂蜜，确实可以止咳化痰，帮助改善睡眠质量。蜂蜜也富含钾、钙、锰、磷和铜等重要营养素，容易买得到，是营养丰富的止咳良药。第二，柠檬。柠檬富含维生素 C， 具有很强的抗菌和抗病毒作用。柠檬汁可增强免疫系统，抵抗病毒并减少炎症。你知道吗？吮吸1-2片柠檬可快速缓解咳嗽。这种简单的止咳疗法比起服用止咳药浆更加的天然。吮吸柠檬汁有助于缓解充血，帮助身体分解粘液并将其排出体外。如果柠檬和蜂蜜一起冲泡服用，不仅对缓解喉咙痛和持续咳嗽有效，而且还有助于增强免疫力，改善皮肤和排毒。所以，无论你有没有咳嗽症状，经常喝蜂蜜柠檬茶确实有益于健康。第三，生姜。从古至今，生姜也普遍被用作天然草药来治疗各种疾病，包括关节炎、缓解月经来潮、腹痛、恶心等等。生姜的天然活性化合物姜酚，导致它含有辛辣味和温热作用，具有抗菌、抗炎、抗氧化和抗癌的药用功效和特性。生姜还能增强免疫力和促进肠道系统功能。当你感冒咳嗽不停时，无论你喜欢咀嚼1-2片生姜，或者是喝热姜茶，生姜对于舒缓喉咙发炎症状、止咳化痰功效其实非常好。第四，大蒜。大蒜一直以来都被用作食材和药物，因为常吃大蒜可以提供身体多种健康益处。这些健康益处就包括降低心脏病风险、改善大脑健康和认知功能、增强免疫力、降低胆固醇、降低血压和某些癌症风险。其实，吃大蒜或喝大蒜茶是缓解咳嗽和感冒的天然良药，而且它绝对是预防普通感冒和流感最快速有效的方法。因为大蒜具有一种强大的抗菌化合物大蒜素，它有助于增强身体免疫力，可以帮助预防和抵抗感冒、流感和咳嗽。大蒜茶制作方法简单，你只需在睡前烤一半大蒜，然后将它加入一杯温热的蜂蜜茶饮用，就能快速有效地清除咳嗽和化痰。第五，凤梨。凤梨是一种营养丰富、健康有益的热带水果，它也叫做黄梨、菠萝。但是，吃凤梨或喝凤梨汁真的可以止咳吗？答案或许是因为凤梨所含的凤梨蛋白酶是一种抗炎的天然成分，可以帮助抑制咳嗽和减轻喉咙里的粘液。根据一项研究，凤梨汁、蜂蜜、盐和胡椒的混合物可以比一些非处方药快5倍的减少咳嗽。而且口服菠萝蛋白酶也可以减少充血、抑制咳嗽和改善呼吸。所以吃1-2片凤梨或喝新鲜的凤梨汁，或许是另一种止咳化痰的简单家庭疗法，不妨一试。第六，盐水。
你家里有食用盐吗？没错，食用盐可以止咳化痰。将一些食用盐添加到温水中，拌均匀后用它连续漱口1-2分钟，可以有效降低咳嗽的频率，让咳嗽更快消失。有实验证明，用温盐水漱口连同鼻腔冲洗的方法，已被证明对改善感冒症状和减少咳嗽有不同程度的效果。这是因为简单的盐水漱口动作有助于清除喉咙后部的粘液，减少咳嗽的冲动，而且还可以削弱上呼吸道感染的症状，阻止更严重的感染和咳嗽。今天节目就介绍到这里，希望节目对叔叔阿姨、大哥大姐们有所帮助。那如果您喜欢健康就好，请叔叔阿姨、大哥大姐劳烦您的贵手订阅和点赞小妹的频道。祝您生活安康、长寿快乐。我们下一期健康就好，再见。